你知道吗？咳嗽可以诊断出新冠病毒的无症状感染者了。麻省理工学院的研究团队最近的一篇论文中发布了他们的最新研究。新冠病毒患者，包括无症状感染者，由于病毒入侵，咳嗽的声音和正常人是不同的。这种细小的差别，人耳难以分辨，但是人工智能可以。现在，他们已经开发出一种能够识别新冠病毒感染者咳嗽声音的人工智能算法。该算法已经通过迄今为止最大的咳嗽数据测试，无症状感染者的诊断率可以达到100%。他们计划将这种人工智能算法整合到手机应用当中。以后每个人去教室、工厂、餐厅等公共场合之前，只要对着手机咳嗽2声，就能诊断出是不是感染者。真是一机在手，轻松追出藏匿在人群中的病毒大军啊！极大地减少了新冠大流行的传播。妙啊妙啊！